今天做了一锅丸子大烩菜，热乎乎的再来两个馒头，真的太香了。油热放入五花肉炒出油汁，放入葱姜干辣椒一块火锅底料炒香，放入白菜帮子翻炒两下，白菜叶子豆腐木耳腐竹蘑菇，倒入一大碗清水，生抽老抽盐13香调味，再倒入粉条丸子青菜继续煮熟即可。这样做的丸子大烩菜全家人都爱吃。